这一次应该可以过了吧？哎，带主角、哦，我也觉得火箭星好像没什么屁用，好像效用不大。然后下一关呢，开洛可可。看一下，做个全体哦。仙剑队的打法其实跟关羽队差不多啊，只是关羽比较容易天降，巴西度比较没压力。这边都给他开下去，天降一个，哇操，这不天降、欸。好，见证奇迹的时刻到了。这边哦，先开洛可可，然后变身，然后转万解，然后再开切西亚，水火木都有，水火木都有，我们就直接转了啦，直接转了。但是要先看好。反面哦，反面也是火珠，火珠，暗珠，这都启动。哦，过了吧？切西瓜。过了过了过了，然后这边开龙坑，这边开龙坑，火屋也不用关啦、啊、因为反正都是抑制效果，抑制效果不需要开，不需要开火屋，不需要关火屋啦，我在讲乱想。好，应该是骷髅头会不见，对，没错，骷髅头不见之后呢，我们挡了一下之后，这边就直接过。对啊，这个切西亚其实带肥婆会比较好打，就是巴西那边开肥婆把它解掉就好了，把那个什么，那叫什么，海姆达尔换成肥婆会比较好。好。